首先来看一下上海队的首发。六号高毅。今天我们看到高毅首发登场了，之前的这个受伤应该是恢复了。中卫。十八号徐小平。今天这场比赛上海队的首发阵容呢，其实和之前还是比较相近的啊。在副攻位置上是张玉倩来搭档高毅，那么主攻位置上是金软景，刚刚张老师也是跟他预测了一下金软景和郑慧的一个搭档。那么精英位置上是欧阳希希，首发二传是徐小平。魏雨欣。十六号张可凡。十九号李拱慧。自由防守队员十号张倩倩。主教练再来看到深圳队今天的首发，主攻位置上是由史佩欣来搭档李工慧，副攻位置上是魏雨欣和王佳敏的一个搭档，二传今天选用了从山东队转会而来的小将张可凡，那么精英位置上是于军伟。今天深圳队这个首发阵容啊，除了说于军伟在上一场比赛当中有这个间歇的轮换上场之外，其他的几名球员呢，这个上场的时间还不是非常多。包括我们看到今天外援啊，深圳队这边的外援波斯科维奇也是没有在首发的阵容中。在上一场比赛当中啊，深圳队这个输球其实暴露出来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一传啊，我们也是今天看到这一套阵容是不是能够先把一传给顶起来。上海队的小二传徐小平，那么他的上一任二传，首发二传边雨倩，今天在场下观战。到位之后传于四号位，一球防守人到了，但是球防飞了。上来是史佩欣，先在四号位得分。史佩欣也是原八一的营队员，96年出生，他是16到17赛季第一次打联赛啊。所以呢，经验也是积累了一些。于军伟来发球，一名左手的接应，不错。对，前面几点的掩护还是很丰富的。对，开局球一传不错的情况下，就开始打跑动进攻。金软景在。他打的上一场比赛3-1福建的比赛当中砍下了全队最高的25分。身后跑动，这个防守起球滚到网带上之后落到了界外，来自欧阳希希的一分下球。那么上海队啊，今年也是非常可喜，我们看到在接应位置上张磊退役之后引进了欧阳希希，那么同时呢，小将王英迪也是有非常亮眼的表现。对，碰到出现失误了。金软景的发球轮这个针对性还是非常强的。而且深圳队上一场比赛啊，这一传数据就不是非常的出众。三号位还是给四号位强攻，球很高啊，保护啊。主攻过网，来看一下这次组织。张倩倩把这个球顶起来，还是无功过网。上海队再打反击，第二点。上海队开局这几分战术跑动的进攻，还是体现了这种变化。对，这几个球其实就是感觉上海队的网口一直在牵制着深圳队在打。是，这和上海队今年联赛开场第一场比赛完全不一样了。徐小婷刚开始上来打比赛的时候还是追着这个外援在传的。今天一开场这几个战术都打出来了。这直线也有起球。和一个后场，哎呦，这个脚步啊没有跟过来。对，这个防守也没能到位啊。对，开局是打了5-1。看到这个球，其实后排六号位的防守队员已经在往直线跑了啊。有的时候我们补直线，要不你就要不坚决。那么开局呢，深圳队的一攻下球率这边不是很乐观。后排防守又起球了。
搓一板，这边再拦回。过渡一板往口上，我们多个来回了。这个斜线也是王唯一有防守许位啊。啊，最后的这一板下手还是非常重的。几分球，深圳队的队员呢也是第一套组合首发阵容，配合上稍微有一些这个冲撞，深圳队是叫了第一次暂停。队的主教练是包壮。那么开局这几分球呢，因为一传也不是非常到位，连续的给到四号位石佩欣来打，这个上海队呢都是有防守起球的。五分的分差，金软紧发球，好，再追发他。对，金软紧的这个发球轮一直在追着前排的石佩欣在发。这攻守啊，自己第一个一传失误了，第二个前几个进攻也没有能够下球，心理压力肯定是陡增的。石佩欣是96年出生，身高条件还是不错的，有1米93，他的扣球高度是3米10。哎，又吹了一个越位，着急了，跑得太早了，轮次的问题。今天，深圳队的首发二传是张可凡。那么相较于卞雨倩来说，这可能经验上稍微欠缺一些啊，因为张倩倩来把这个史培金推上去了啊，他来接这个位置的一传，所以可能在变位置的时候，裁判就已经在盯到这个位置了，站位了。上海队触网，先把这一轮给渡过去。那么石佩欣轮到后排来发球，发球传到位之后连线张玉倩，对，副攻配的非常的顺啊。这几分球，跟副攻的这个快球也是配上了。那么整个队伍的跑动啊，战术球也是有打出来，状态放的比较开，9-2。我印象特别深，其实上海队开赛的第一场比赛的时候，徐小婷跟两个副攻的配合还是出现很多问题的，但是我感觉随着比赛进程，徐小婷这一点有点渐入佳境的那个感觉，在场上也是随着他在场上时间的这个增多啊，就这出场时间的增多，他这个自信心也是慢慢上来了。那刚刚这个球呢，针对虽然说一传没接好，但是好在网口上是眼疾手快往下摁了一下。王佳敏来发球，又是打了一个副攻。高一的球也慢慢的去配合上了。上海队这边呢，也是选择一个二换三，换上陈芳林，换上王英迪。因为这个开局的领先优势啊还是比较明显的。对，陈芳林呢也是00年出生的小将，这个王英迪更加年轻，05年出生的。这个是感觉是换一个两点换三点，但是其实是我觉得就是早早的让这些年轻队员能够上场多感受一下，多待一下啊，多待一几分球。一板速度，这个球是拦网之外，是针对魏雨欣，他也是2015年国青的队员。上海队其实今年这个阵容啊，两名二传都非常年轻，徐小婷、陈芳林。
个直线。对于深圳队来说呢，现在这个阶段已经是落后了这个比较多的分数了，所以要赶紧把进攻给打出来。张可凡发球，直线，虽然防起来，但是已经过网了。这是第二点打成了，第二点的成功率非常高。好啊，还是史佩欣。宋慧上一场比赛就有一分的发球直接得分，而且上来这个开局发球手感就不错。深圳队到了局中啊，连续叫了两次暂停了，3-4。史佩欣感觉在接一传的时候还是有点心不是很定，就是有点来球了之后有点紧张。上海队基本上都是追着他这一点在发，换人接了，9分的分差，又是中会的大力跳发轮，来看一下这个暂停啊，会不会打乱他的节奏？收这一点，暂停回来之后先保了一下，好球，蓝回再组织快球，就是被蓝回看住了这球，高毅在网口，这个身高还是很有优势的。那么和他对位的魏雨欣呢，也是从江苏队转会而来的一名球员。这球一传都不好，网口上没准备。小斜线，双手有。进攻，先拍了一板，落点的选择还是很不错。这一轮深圳队是一个反轮啊，然后接应和主攻也就索性没有换位，这两个队员都是在四号位、二号位也都可以打。林高毅这个球节奏不是很好。是攻守在进攻这一下弥补了一下，今天深圳队的一个防守起球率啊，跟上海队就形成了一个明显的差异了。是受影响的情况下，这个球是进攻上手段拐了一下手腕，导致防守直接上网探头，把球摁在了上海队的界内。但深圳队这个一传还是需要去慢慢的提升。王英迪要后卫的进攻，由此造成了大手出界。王英迪刚刚代表上海队这个出现在联赛赛场上的时候，我们是看到了一位非常暴力的接应啊。那我们看这个时候要重新把先在前排把欧阳西西换回来，然后王英迪因为要应该是要在后排用他一下发球。今年16岁。是籍贯山西的一名球员。是的。
看头打的。哎，这个球员上来之后啊，相互之间配合出现了一个失误，两边都有点乱啊。深圳这边探头打得也不好，然后这个上海队这边反倒是接应的时候让球了。那刚刚这个球徐小婷还没换到场上来，所以呢第二下谁来传都让了一下。一个直线失误了。刚这球确实比较开网，徐仁杰比较难打。对，八分的分差目前是16-8。那这个单元拦网拦住了金软景的进攻。对，金软景这个球其实最后击球的这一下拐了一下啊，反倒是拐到篮网手里了，顺势打一个斜线可能效果更好一些。深圳队这几分球也是在给上海队施压呀，而且呢徐小婷刚刚换下场之后重新上来啊，第一个调整球包括刚刚给到金软锦这个球可能打得不是非常舒服，都是后仰去打的。对，这个给的还是开网，不过好在他是这种积极愿意沟通的人。对，深圳队今天的首发自由人是张倩倩，也是从江苏队转会而来的一名球员。是江苏队之前也是一直用双自由人，张倩倩和倪慧凡都会轮番的上场。吴佩欣今天进攻任务非常重啊，困难球都调整到他这一点去打。史佩欣和欧阳希希啊，也是过去的这个八一队的队友，对前队友的对位。上海队目前的这个战术攻就完全打出来了，就是不管二传给第一点还是第二点都能够有很高的成功率。刚刚呢陈芳林上来之后跟副攻的球可能说配的稍微不是很好，但是徐小婷上来之后还是很敢给的，这球又是送探头，直线防守有起球。来看一下，又是一个前排触网。是上海队今天已经是两次了，对，这个姿势方面确实是像我们赛前演播室提到的，上海队一直是存在了一个问题吧。谁他我自己来。继续来发球。李工会的这一板下手还是很果断。李工会他也是左手的一名进攻球员。对的。应该说李工会的出现啊也是非常有希望的一名新星吧，2019年的时候入选了排协组织的希望之星的训练营，之前也是国少队的成员。要身后这边有防守起来比较贴网的一个进攻啊，小球上好，虽然有些矮但是高一打这一球还是比较得力的。那这样的话上海队是率先上了20分。还不错。
后宫是出界了，是，也是这样，权力，这也是权力打了一个后宫。我觉得中会的每版竣工都是权力的发力的。嗯，上海队呢第五轮的时候是3-0战胜了河南，但是那场比赛啊，这个自失也是有12分。这球没有配好。其实上海对于深圳队几个吊球啊，都是有保护的。对。哦，还是给到了一个直线。对。高毅上一场比赛，他的这个腰部是有短暂的一个伤病的情况。对。那么上海队这边的一个理疗师也是积极的来帮他干预一下。今天这场比赛目前来看，给球量包括得分还是不错的，21-13。篮网有效撑起，但是这个调整球没打好。手上加了一板速度。啊，竟然仅这几个球都没法打。再给许佩欣这条小斜线是没有能够起球。慢慢的这个状态啊，进攻啊都出来了。第一点，张倩还是下手很快。张倩今天进攻成功率非常高啊。对。高毅也是。那么这样的话呢，徐小婷也更加敢给了。22-14。现在金软景在场上全程中文，太逗了。刚才队员有提醒他的是爱游，这个就是已经很咱们中国化的这样的一个场上的一个交流了。然后这个球其实探头起跳已经是不太充分了，但是这个深圳队的队员啊完全没有防守的准备啊。线是没有能够撩起来。对。今天我们看深圳队的主要得分人都集中在两个主攻身上，是石佩欣和李工慧。副攻的球非常少啊，今天深圳队。对，本身这个张可凡也是上来首发打，经验稍微有些不足。那么上海队这边啊，王维一是非常的拼。对。之前他也是在上海队整个的防守体系当中贡献了不可或缺的一环。小球上好，第二点又打成了。今天上海队的这种跑动进攻基本上是百发百中了，可以说。对，在对手没有给你施加太大压力的情况下，这边自己也更加的得心应手了，怎么打怎么有。24-15，上海队拿到了第一局比赛的局点，金软景来发球。在追发前迈下车的主攻，所以就直接跟到副攻这一点了，再打一个反击，25-15。那这样的话，上海队是以大比分领先的优势拿下了第一局比赛。各位观众，我们稍事休息，稍后我们将为您带来上海对阵深圳女排的第二局较量。
各位观众您好，欢迎您收看由咪咕视频为您带来的2021-22赛季中国女排超级联赛第一阶段 B 组第六轮，上海对阵深圳女排的较量。那么在第一局比赛当中呢，上海队是以大比分1-0暂时领先，小分是25-15。啊，那我们从刚第一局的表现上来看啊，整个上海队打的还是比较松弛的，进攻呢也是多点开花。那反观深圳队这边呢，因为这一套阵容也是全新的一个组合，石佩欣和李工慧担当起了深圳队在进攻位置上得分的重任。那么其他几个点啊，比如说像魏雨欣、王佳敏、于军伟，这个能够形成的牵制并不是很多啊。张老师怎么来看待第一局比赛？我觉得第一局上来首先进入状态，我觉得就是上海队更快一些，而且在第一局整个一局打完了下来之后，我觉得上海队应该也是做得更积极更投入一些。那深圳队我觉得虽然这个阵容可能不是他们的一个全主力的阵容吧，或者说是在前面可能用这套阵容用的比较少，但是我觉得只要来到场上，每一个球员应该还是表现得更积极一些，全力以赴，包括在可能出现一些失误的时候要多多互相鼓励一下，然后打了好球之后也应该把这个情绪去宣泄出来啊，在场上还是应该有来有往，大家去互相沟通。我觉得从实力来看的话，肯定是上海队要更强一些，但是今天这场比赛我反倒觉得上海队在这些方面做得要更好一些。因为深圳队啊，他们今天外援也没有上场，可能就干脆想要锻炼小队员的阵容了。而且呢，之前张逸晨和卞宇倩是从上海队退役然后再加盟深圳女排的。那么目前呢，双方是打成了2-1。钟辉的这个球打一个长线出界了。军伟来发球，非常不错，开往了副攻。第一局给张玉倩的球量非常多，对，你看这个又是连续的给一攻，给完之后反击再给。刚刚虽然第一个球没有配好，但是第二个球马上就组织你的这个信心重新建立起来，而且呢下手也非常果断。今天徐小婷一上来就是跟张玉倩和高毅的配合，包括欧阳茜茜也形成了这种跑动的进攻，第一局让上海队整个队伍都打开了。今天徐小婷的组织是完全把副攻的位置盘活了。其实我们说中间副攻你只要打开了之后，两边基本上就自然就是打开了，因为你副攻起到作用是不光是进攻得分那一下啊，更多的是你对小姑娘太可爱，就从这个脸都不用看她年龄就知道她很小。上海队其实引入这两个外援啊，也是在帮助这些刚刚上来的年轻队员在成长。对，今年像陈芳林、庄心如、高慧仪、陈厚宇，包括从山西这边过来的王英迪都非常小。那能够和这样两个曾经拿过奥运会 MVP 的外援进行沟通，同样进行训练，也是一个个人这个技术包括打球的球风提升的一个很好的机会。对，因为之前跟张磊也聊到这个问题，他也说这两个外援是那种性格一个是非常的好啊，就是而且跟这个球队都非常的融洽，相处都非常融洽，再一个他们都是那种特别愿意把自己的一些技术啊分享给队里的年轻队员的这样的外援啊，他们很愿意去教这些小朋友，然后去带这些队员，我觉得这就是他们身上很宝贵的一些东西。因为不是每一个外援都能做到这样的，有一些外援他可能有一些性格的原因啊，或者是其他的原因，他在来到队伍中的时候，他只是我要保证我能给球队做的贡献就是在场上得分，那其他的可能不太容易融入到队里，但是这两名外援其实在各个方面做的都很不错。那我觉得在这种情况下，上海队的年轻队员一定要用脑，一定要抓住这些机会，多多的去从他们身上学习一些好的东西。因为这个是全运会之后的第一年，所以呢也是各个队伍培养小队员一个起点吧。那么能够和金仁景、拉尔森、
同场竞技。包括之前我看很多队伍跟上海队交手的时候，有球员啊直接过来跟金仁杰、拉尔森合影。对啊，这是大家在排球界当中都非常喜欢的两名球员。对，哎，这几年也去不了现场，要不然我也要跟拉尔森合影，因为跟金仁杰已经有合影。之前签约中的时候，拉尔森一直是我非常非常喜欢的球员。嗯，这个球是把高毅给看中了。嗯，给的球可能稍微有些矮。对，这个深圳队的副攻其实也是赌一下啊，就盯上这点副攻，给的球也确实是矮了一点，没把它的高度体现出来。开局跟张玉倩的两个配合呢，虽然说是拿分了，但是可能这高度上可能还可以再让他抬起的点更高一些。嗯，长线打中，也很信任他们。虽然第一个球没有打死，但是换一个战术再打，很坚决的再把球给到这个位置。对，其实自信心就是这样互相建立的。就是你看第一个虽然没配好，二晨再给的时候，攻手也能去积极的配合把这球打下去。钟慧的大力跳发轮，老网还是，对，离网还是有点远。那在第一局当中呢，钟慧是重新发球直接得过一分，那这个球又是一个反击的机会。嗯，这个魏雨欣并来的时候其实已经晚了。魏雨欣她的身高是1.86米，这球失误了。嗯，在第一局当中，史佩欣是被对手重点追发了一个对象啊。今天进攻上海队基本上给副攻的量会很多，这样的话边攻也会轻松一些。之前不管哪场比赛啊，基本上都是外援拿到了全队最高分，比如说像3-0战胜河南那场比赛，拉尔森砍下了全队最高的19分，那么3-1战胜福建，金软仅25分。来，今天这场比赛几个副攻的得分也是相对可观的。是依靠李工慧一个左手的接应也能打主攻。嗯，然后会打一个斜线。左手其实现在在咱们的排球场上优势还是非常明显的。嗯，他在2019年的时候就已经拿到了这个世界冠军的头衔，当然这个含金量可能还稍微有些差别的，是世界中学生排球锦标赛的冠军。嗯，丝线示意是接内，这个也是调整攻，因为打一个底线长线。那第二局的分差呢，相较于第一局来说啊，没有那么大了。而且呢，深圳队第一局一个上来问题就是整个队伍因为是全新的一个配合，可能在一些小球的处理上稍微乱了一些。又是一个副攻掩护之下的跑动，打一个短球，第二点又打成了，你干了。今天深圳队的一传到位率并不是很高啊。对，今天确实。看一下第一局的一个技术统计啊，这个上海队在发球方面就是有直接得分3分，那么一传到位率上海队是50%，领先于深圳队的25%。啊，这个时候是赶紧要叫一个暂停了。开局还能咬住，然后现在到中段又开始拉开比分。
暂停回来，我们说这几分球呢，还是深圳队在一传方面出现了一定的波动。嗯，啊，这几分发球也很有针对性。目前上海队是12-7暂时领先。其实今天我们觉得打到目前为止，深圳队的中间的复攻没太有球，也是跟他们今天的一传是有直接关系的啊。今天一传，深圳队的直接一传体系确实是出现的问题还是比较大。这个球就是上海队想开网组织一个复攻，配合上出现了一些问题。而且这几分球有很多是上海送的，对。单手调了一下，但是这球没法打了，攻手。哎，好球！王维一这个球防的，一跃就球。稍微的进攻被这个拦到身上了，应该是。欧阳茜茜她的身高是1.88米，还是线路上看住了这一条史佩欣的进攻。和第一局一样，这个。针对一攻下球率还是稍微低了一些，不过好在这个球拦网是建功了。是。这也是一个暴露强攻了。在身前打一短平，但是球击球点还是比较矮。王佳敏这个球判断出来了，完全盯上了复攻。球一传虽然是上到往前，但是其实是有点上网，而且你看一直在往这个二号位这边在冲。第二点了，两个拦网队员都是堵了第一点，第二点就给完全漏掉了。所以上海队像之前一个中会被拦，那上一个复攻被拦，能够在两分之内迅速的去调整这个进攻的思路和状态。找了一条匕首线，嗯，既然今天这个进攻基本上都要依靠史佩欣来打，对。那么他也是在开局之后积极的去，把状态给打开。因为第一局包括第二局开局的时候，他就有这种被拦的情况。刚刚这球是得分了，可以啊，发球失误。但总体上来说的话，史佩欣今天在进攻端的表现还算是，比较正常。然后，但是他其实应该解决的还是一传上的这个问题啊。欧阳茜茜来发球。那么在第一局当中呢，是上海队有短暂的二换三的情况。有一传飞了。你看现在其实深圳队这边经过了第一局，从后半段开始是一传的体系是调整了，接应来参与接一传，然后把史佩欣是保护在后边。但是我们看其实接应上来接一传，场上的这几个队员除了自由人来讲吧，其他的攻手一传的这个稳定性都是不足的。又是反击的到位球。哎，哦，还是撩过来了这个球。嗯，没有结束，给后攻给史佩欣。对，防守也是很顽强。虽然拦网把这个非常暴露也很难打的四号位调整球拦住了。对，上海队这几分球啊已经是防得很踉跄了，刚刚那一分球能起球送过去也是这个正好在手边啊。嗯，这分球深圳队必须抓住，这个调控难度很大。但是其实钟慧在起跳之前，我听到教练组一直在鼓励他，一直在喊他让他打，所以他就发力。看一下这个球落点是在界外，没碰到。对，
这阵子上海队其实又是自身的一些失误。在领先的时候呢，教练还是希望队员敢打一些。打篮网手变线，这板下手是把篮网给打穿了。其实这一段深圳队这边在网口上是开始给上海队一些压力了。在第一局当中，双方的这个篮网数据呢都只有一分入账。发力一传到位，这个是匕首直接拐出去了。魏雨欣其实在之前在江苏队，他是应该是有两个赛季他在场上打的还是比较多的。这个队员他背后的能力还是打这个背飞的能力还是比较突出的。而来到深圳队之后，二传上肯定是变化了，不再是标点女了。然后他怎么能够跟二传好好的配合，更好的配合去把他的这个能力发挥出来，是很重要的。包括像江苏队，他们副攻位置上有很多人才。今年江苏队副攻就有非常具有高度优势的两名小将。对。又是在中会的这个跳发轮。深圳队13-18落后，暂停回来。这个发力，什么时候掉，什么时候打，金软锦心里也是很清楚。因为刚这球上步的时候脚是等了一下，强打的话呢也没有意义。因为这些球对于金然景来说，就是能感受到他是觉得太高了，因为你通过他上步的那个节奏就知道，他其实节奏是非常快的，他也是比较，因为他不是那种就是纯实力性的那种攻手，就是我可以调攻的时候我就打高然后去打实力，他其实更多的是用他的变化和速度，球一高了之后他反倒是非常不适应的。其实这也是自己压的节奏，打了一个斜线。深圳队这边的对于斜线的防守位置，自由人和主攻之间还是没有那么明确啊。主攻下撤了，但是防的不是很坚决。又是在中后段，这边逐渐拉开了分差，上海队率先拿到了20分。中会这几个球其实也是一直在发起靠前区的一个弱点，他可能感觉不是特别好的时候就保一下，保证不失误，因为球队一直是在上分，这个是造成了一个打手出界，篮网是一个破坏型的篮网。对，只要能够对对手形成威胁，不管是像金软锦吊球得分，还是说中会这个大力跳发轮再收一下发你的前驱，那对于对手来说都是心理上的一种震慑。这个又是拍一条这个靠近边线的位置，对，一个大条，也没有发力，就是拍一个落点。这就是现在金软景打到目前这个年龄，他的这个状态下他的这个特点啊，就这种拍拍吊吊啊，打落点啊，非常的多。你看这个球多绝呀，这个线路打的。停打，打手出界了。对。这球应该是要挑战一下。西西他是后二的一个进攻，看一下能踩线。这个是挑战踩线。
这局是不是没有暂停了？到了中后局，这个分差也比较大。对。好球！又是网口的拦网得分。上海队拦网也逐渐发挥出来了。把陈厚宇换上来，2005年出生的一名小将，身高是1.89米。那么陈厚宇呢，在上一场对阵河南的比赛当中也有上场，是有一分入账。女双不错，给复工，好球。今天给到魏雨欣的球会比王佳敏多一些。对，魏雨欣她其实是一个进攻能力很不错的一个副攻。副攻一个掩护，直接转移到四号位，效果也出来了。第二局的局点。这球是在追发理工会的情况下一传顶到位了。场下我们看杨杰、阿尔森，轻松啊！场上打得这么顺，场下的替这个站在场下看球的话也很轻松。这条替补线非常豪华。对。就是随着最后一分，哎呦，这个陈厚宇上来就是一个快球得分啊！这样的话，上海队是大比分2-0暂时领先。各位观众，我们稍事休息，稍后我们将为您带来双方第三局的较量。
好，各位观众，欢迎回来。您现在收看的是由咪咕视频为您带来的2021-22赛季中国女排超级联赛第一阶段 B 组第六轮深圳对阵上海女排的较量。那么在前两局当中呢，上海队是以25-15和25-16大比分2-0暂时领先。第二局的比分呢是25-16，但是我们从刚刚技术统计上来看，深圳队的主动得分仅仅只有7分，这是一个非常大的问题啊。张刚老师怎么来点评？我觉得深圳队还是一个是得分不够主动，就是整个在场上的这个各个环节上感觉都是一直在被动的跟着上海队的节奏在走。再一个呢，我觉得一传环节还是应该再做得更好一些，因为一传起球了之后，我们也提到就是前排的他们的副攻其实是很有进攻能力的，就是你在如果在网口上想要争取一些主动的话，你进攻上能有更多的得分手段的话，这个一传是重中之重，是你必须要解决的一个问题。上海队又是一个防守得分啊，对，这个防守起球率双方在数据方面有一个很大的差异，深圳队是只有36%，但是上海队有76%。那也侧面说明了，第一个，上海队小球还是很细腻的，防守取位很有经验。第二呢，深圳队的球员确实上场这个经验不是很足，这球攻守也很难去发力。对。连续两板反击，欧阳茜茜这边拿分。这赛季欧阳茜茜的状态也是非常的不错。因为第二局当中其实主要给到了金仁锦和两个副攻，欧阳茜茜在体能上也能有一个比较好的轮休。那么第三局上来，先把他这一点给打开。打一个背飞，造成打手出界。那么值得一提的是呢，在技术统计方面，上海队的一传到位率是下降了，只有38%了。保护起来，稍微再打。二次球，手太着急了。你要是欧阳茜茜反击，对反击这样的话，我觉得主攻这边的拦网应该要去想一想了啊，为什么这么连续被欧阳茜茜这一连下球下的这么顺。拦回连续打两板。拉出标志杆之外了，这球给仲慧倒是加了一板速度。看到位的情况下，自接自扣。对。又是一个副攻掩护之下的短球。今天上海队开局一上来就非常明确啊，就是坚决的去打战术进攻，打跑动去加速，把整体的这个节奏都提上来。而且在大比分领先的情况下，上海队的替补队员也有了上场的机会。对，像是陈芳林、陈厚宇以及王英迪，都是上场能够短暂的，这边有一个历练。失误。 B 组的积分呢，上海队是排名榜首的，而深圳队其实他也是和其他球队并列第三，积9分。擦网，这个副攻动一下可以接的，或者这个不管前排的副攻还是这一传的主攻，都是只要动一步，这球就接起来了。
因为这个球虽然弹网了，但是不是说弹网之后落的就是很靠前区的那种。篮网是来到界外，深圳队是打成了一个反击。深圳队到第三局之后呢，这个逐渐把反击的机会也慢慢的抓起来。还是我觉得深圳队还是需要更加再去调动一下啊，场上的队员，因为这已经第三局了。这是网口。那么深圳呢将在明天对阵辽宁队，而上海队还是第一阶段的压轴战，面对江苏。这个小斜线，哎呦，没能防起来。因为到了第二阶段呢，其实也会有这种交叉和轮转打。击打快，但这球没有打上力。是一个拦网，拦住了史佩欣的后三。是，感觉这几分球也不太能跳得动了。8-5，目前上海队是暂时领先3分。今天就会发球得到了第二分。第三局的第一个暂停了。今天呢，我们看包装指导也没有说任何在换人位置上的考虑。这边上海队倒是把陈厚宇换了上来。那么陈厚宇在第二局的中后段吧，是换上了场之后，帮助上海队拿下了第二局的最后一分。这边是换下了高毅，赶紧让他上来也是感受一下场上的气氛。这边拦网又能够拦住。魏勋也是看到了高毅刚刚下去，赶紧来在陈厚宇头上偷一个。前两局上海整体打的还是非常稳定的，所以也让王志腾指导是敢于在这个开局阶段就把小将换上来了。第一阶段是锻炼小朋友一个非常好的时间段。这个是自己失误了。助攻的掩护之下甩到四号位，机会进攻的得分机会已经出来了。我们看金山景，他现在就是除非就是已经进攻的线路已经完全出来了，他才会就是
发力果断下手一板，对，也是打一个前交叉，这个球打成了，李宫慧，这是深圳队今天的一个主动球变啊，嗯。魏勋来发球，目前是10-8。虽然比较开网，但是金文景这一板斜线是干脆利落的下分了。先扫位得分，深圳队在一传到位的情况下给到石培新，他也更敢去打。那么张可凡呢，确实也是代表深圳队第一次上来打首发，之前一直都是卞宇倩在主打。张可凡是身高1.77米，02年出生的一名小将。还是金元景这一点下球，这个配合的也很流畅啊。虽然有想跑过去啊，跑过网带救球，但是也是鞭长莫及，12-9。好球，上海队的拉拉队这边声音也出来了。那这两板球呢都是给到仲辉四号位去打，而且呢他在小斜线啊被对手防起来的情况下，第二板进攻也是寻求了一个变化。金文景再来发球，是13-9。啊，把身后的一个背飞球也拦在了界内了。9-11之后，深圳队的比分又是这连丢了三分。深圳队一般啊都是在前两局的中局阶段开始被拉开比分。嗯。非常靠近后区的一个落点啊，在找到了斜线这个位置。暂停回来，那么深圳队在到了局中阶段就已经用掉了两次暂停，而从前两局的表现上来看呢，这个暂停并没有能够帮助队员很好的去缓解或者说打开这个进攻效率跟状态。在金元景的这个发球轮呢已经是连续的卡轮了，目前上海队是15-9暂时领先。嗯，保了一下这个发球，哦，确实打球不见了，对，这个球也好险，这个其实暂停回来之后，金元景的这个发球是发了一个比较菜的球。还是欧阳西西在二号位的进攻得分。第三局开局一上来呢，就是连续3个球都给到了欧阳西西，那么这一局呢，我们看到的就是他的一个高光表现。哦，对。
天秀智又是打了一个高质量的小斜线，感觉队友得分之后啊，金仁锦是在场上这个庆祝的最欢的人，对，他特别能带动场上的气氛，而且队友的名字也基本上都记住了，刚刚在这个举臂欢呼嘻嘻。吊球，哦，这个很好的这一下保了一下，但是没有能够突破对方的拦网手。年轻队员这个球还是想伸手保护，还是有点犹豫啊，做动作不是很坚决。陈厚宇他是2005年出生的一名球员，嗯，现在只有16岁。他跟王英迪同岁，但是他看着比王英迪小好多，娃娃脸。对，这个又是现在对网口的拦网是完全没有到位，中国是非常轻松的拿下了一分。其实就是我觉得深圳队现在是网口上不能给上海队的攻手造成压力，所以上海队的攻手在打进攻的时候也是越来越自信，抬手就是很敢打，对，没有什么想法，就是果断下手。这边再把王英迪换上来，在第一局当中呢是有短暂的2点换3点，这个时候是干脆换下欧阳西西，换上王英迪来担任接应位置上的这个进攻火力的角色。你上来就给了一板球进攻，有防守，石培新的两次后攻啊，这球是出界了。9分的分差，上海队以大比分2-0，第三局20-11暂时领先。两个人结合步啊，队友人想过来保护一下，但是球发到了李工会手里。今天深圳队一传直接丢分的球确实非常多。一传还是不够到位，这进攻这球吊的也是弧度太高啊。点条，小小婷其实也是年轻队员上来之后就是很多的球都给到他们啊，给机会，是你看连续换着王英迪来回也很，本身也是一个年龄阶段同一批的球员，最后还是由上海队把这个反击给打成了。就是拦网没有跟上，在王英迪这个发球轮真的也卡了好几分啊。反击他这个快攻也没配上，两个人判球落地。王英迪一上来也很辛苦，连续的发球，连续给到后二来打进攻。觉得深圳队这种向对方推攻就无功过来的球，这样去打反击都不能够形成有效的进攻的话，那这个比赛确实是打得会非常的艰难。这是那个后三，哦，这球弹网带落地了。这样的话，上海队是拿到了本场比赛的赛点24-11。一传到位，之前的一个快球，再来组织，慢
耐心，就不能一攻打不死，就失去耐心。让身后，虽然这球这个身后黄教的队员是有过来啊，但是随手一撩没有能够撩起来。那这样的话，上海队是以25-11、25-16和25-15大比分3-0拿下了本场比赛的胜利。可以说面对深圳队今天一个替补阵容的上场呢，上海队是不遗余力，而且呢还锻炼了这个小队员在场上的一个表现。像今天外援金软景这个打满了全场，而且呢也是全队的一个气氛担当。